家人聚在一起，真是棒。这姐姐还睡在旁边，姐夫就约我过来，我怕他生气吗？他吃了退烧药，不行。怎么真大？怎么不喜欢？喜欢。不过如果让姐姐知道我们的奸情，她一定会很伤心的。哎，管他做什么？他一个上不了台面的黄脸婆而已。姐姐，你不是睡着了？我要是睡着了，怎么能看见我最亲爱的妹妹和我最爱的老公竟然躺在我旁边抱紧？既然你都看到了，那我也不想多说什么了。是，我和婉婷在一起了。什么时候的事？从婉婷回国开始，婉婷受过高等教育，和我能产生思想上的共鸣，而且我们在一起有很多话题，她才配当我周通的老婆。那我呢？我没日没夜的打工赚钱，为你筹的创业资金，我拼命的喝酒应酬，为你拉投资，你把我当什么了？大半夜的吵什么吵？快去吃点。这是小爷和爸的事。沈清，你也知道你爸出轨？我们都知道啊。不止孩子们，我们也知道。为什么？你妹妹留学回国，这学业事业都有了，就差家庭了。那你们就默许他抢我的家庭？一家人说什么抢不抢的，多难听呢！咱们都是一家人，他肯定会对孩子好的。这点小事至于吗？你这么生气吗？小姨漂亮又温柔，和爸爸更配。小姨有钱，买糖买玩具，我也喜欢小姨。把小姨当我妈妈。你们就这么嫌弃我吗？姐姐，你整天这样不修边幅的，你老公和孩子们怎么可能会不嫌弃你？人贵在有自知之明。是我辍学打工，把读书的机会让给你，是我不分昼夜的工作，把攒下来的积蓄供你白手起家。好了，事情已经这样了，我希望你不要闹得太难看。离婚协议书签了吗？我要是和你们爸爸离婚了，你们愿意跟谁？走走走走，啊！这个家最终还是留不下。哎哎，看这女被家里赶出来，老公、父母、孩子都嫌弃，这都不是个啥好女人。哎，那后面那3个娃是谁的？不知道跟哪个男人生下我野种。这女人啊，一看都是那种水性杨花、不知廉耻的。你看咱吧，把你说错了。哎，你个贱人，也不知道把你这野种管一下。是你嘴巴先不干净的，我
谁也不许欺负我妈妈！你个衰怂，我把你打死！哎，算了，这个才老子今天就想放过你们，再有下次把你们全弄死！妈妈不是说了吗？小朋友不可以打架，他们欺负妈妈，我们要保护妈妈。是应该妈妈保护你们。妈妈，是你把被遗弃的我带了回来，我要报答妈妈。如果不是妈妈，我早就因为偷饼干被活活打死了。如果不是妈妈，我就被卖给老瘸子当成养媳了。妈妈，你的家人都嫌弃你，但我最爱你了，我来当你的家人好吗？长大以后我要给妈妈买大大的房子，我要带妈妈全球旅行。那我以后要赚好多钱，妈妈想买什么就买什么。妈妈，谢谢你，妈妈爱你们。孩子们也真是，年夜饭在家吃就好，干嘛要跟市里最豪华的去？只吃分品。恭喜你发财！对不起啊，你没长，妈，怎么是你啊？这么多年没见，都长这么大了。你别跟我套近乎，你今天怎么穿成这样来这儿了？我来吃年夜饭。你怎么知道我们家今天在这儿吃除夕？都20了，你贼心不死的，你回来干什么呀？我其实你知不知道家里没有你之后过的是有多顺利？大哥现在已经顺利的继承了家里的公司，二姐已经出道，马上就要成为一名大明星，而我也顺利的考上了清北大学。那确实还可以。何止是可以，简直是不要太成功！你一个只会耕地的村姑，哪懂这些？那你不要忘了，你最爱的小姨出国留学的钱是我们这个村的，还有你爸创业的钱也是我这个村公拿的。陈芝麻烂谷子的事你提他干什么呀？我告诉你啊，我爸跟我小姨没有你，他们依然会很成功。而你呢，在没有我们这段的日子里，是不是过得特别穷苦呀？是不是在每天晚上你都会感觉到孤独、寂寞？我有自己的家人，这个就不用你操心。你嘴比钢管还硬，你不就是想来蹭个年夜饭？这大过年的，我也不为难你。走吧。我也好久没有见过爸爸妈妈了。那我想告诉你的是，外公外婆他们现在过得非常好。我得把丑话给你说在前面，二姨永远都是我的亲妈，而你永远都只是一个外人，懂吗？懂。算你识相。走吧。今年除夕，咱去一趟外公的家宴。徐老师，您是最年轻的说料以后，请问接下来有什么打算？今年除夕，咱去一趟外公的家宴。听说春晚节目组给您发出好几次邀请，请问是要上台表演吗？我谢绝了，因为今年要陪我妈妈过年。那可是春晚啊！春晚固然难得，但是陪妈妈也一样重要啊。薛教授，剂量没达标，仪器负载太高，导致过热。薛教授，这些我们都可以修正，只要你加入我们科研组。加入我们组吧，多少研究资金我都能批。钱而已，谁没有？薛教授，加入我们，国内最高阶仪器，你随便用，钱和仪器我们都有。薛教授，选择我们吧。今年除夕，咱去一趟外公的家宴。抱歉，我要陪母亲过年，告辞。徐总，集团市值较去年提升3倍。今年除夕，咱去一趟外公的家宴。会议暂停，我回去陪母亲过年。林特助，让人备上丰厚的贺礼。总裁，多少算？无设上限。爸妈来，来，新年快乐！新年快
你怎么把他带过来了？谁知道他在哪儿打听到我们这一家子人这边吃年夜饭，还非死皮赖脸跟过来。我是来看我妈妈爸爸的。锦秋，10年未见，我知道你过得不如意。没有，其实姐姐，10年了，你终于舍得回来了。你知道吗？我爸妈、周红还有孩子们有多想你啊！是吗？这方应秋抛夫弃子离家出走，还有脸回来？这么多年在家里不闻不问，真是没良心。现在周家生意越做越大，他呀肠子都悔青了吧，还想着回来分家产。姐姐，这个位子不能坐。我为什么不能坐？有人了，这哪里有人？这是主桌，是我们一家人坐的。一家人？对，你们才是一家人。应秋，去哪儿啊？妈，我去顶层的至尊厅。那是你够资格去的地方吗？至尊厅是有钱就能定，那还得有权。就连我亲自出面都没定下来，还来个这种人，就你，算个什么东西？黄允秋，你说你都一把年纪了，还在这死要面子，你要去赶紧去啊，别在这给我丢人现眼。哎呀，老公，还是算了吧，就让姐姐入座吧，反正这儿啊也都是一个位置。我3个孩子在顶层的至尊厅并没位置。3个孩子？你再婚了？你什么时候结的婚？我怎么不知道？我们已经离婚了，我结没结婚，和谁结婚，和你周红先生没有半点关系。姐姐，我老公这不是怕你被别的男人骗吗？我已经被一个男人骗过了，我不会再能骗。你老女人，你说什么气？你要是真有孩子，你今天怎么是孤家寡人一个？我3个孩子应该和你一边大，他们1万年。应秋，你离家才10年，孩子都参加工作了，这年纪是对不上吧？啊，黄以秋，原来你早就出轨，还生了3个野种啊！丢人现眼的玩意儿！得亏你从家走，不然还有野种跟我抢公司呢。就是，幸好你已经不是我妈，要不然让我这未来大明星的脸往哪搁呀？我娘啊！我一个名牌大学怎么可能会有你这种妈？你要是让我同学知道，他们在背后该怎么议论我呢？姐姐，你看到了吗？你这3个孩子让我培养的多优秀啊！那你现在的孩子，难不成是打杂搬砖的？嘿，咱大言不惭的说什么在至尊厅定了位置，要我看，恐怕他们只配在至尊厅当服务员吧。师傅，麻烦再快一点。妈，稳住！杨素，我的孩子很优秀的，一个村姑培养出来，能有多优秀？只有像我妈这个 international intellectuals 的人，才能培养出来我们3个这么活跃的人。我的大儿子啊，继承了周红的事业，现在是周氏集团的总裁。我刚搭上了本市最雄厚的金融财团骑士，相信很快就能掀开一笔好样的！我这闺女啊，刚刚签约了红一公司，就是有那个许静欢的公司。很快我就会成为像许静欢一样的大明星。我这小儿子啊，更不如清北大学的钢材生，未来可期。我这，不过我真有一个好消息，我马上就要拜到德高望重薛教授家。哎，臭小子！我说樊应秋啊，你现在是不是特别后悔？哎，当年抛弃了这么3个优秀的孩子。我后悔。我记得10年以前，也是在除夕夜，是你们一家子把我赶出门的吧？无耻八路什么？上阵小为，大为非要的家人不行。
你这孩子打小就犟，跟你亲妹妹分享幸福不行吗？是他抢了我的家庭，幸福是这样分享吗？你怎么不反省反省？是自己拴住老婆孩子心。我告诉你，当孩子的也有选择母亲的权利。你是把我们生下来，可是呢，你就是一个只会洗衣煮饭的黄脸婆，你哪点比得上儿子？我全心全意的照顾你们，没有时间收拾自己，这也成了你们嫌弃我的理由。生你们3个，不如生一块叉烧；生你们3个，还不如生一块叉烧。那是你嫉妒我二爷，我们想叉烧，那你去守着你那3个野种去过年啊！所以你目光短浅呀，为了3个野种抛弃3个潜力股。他呀，一定是后悔了，他来这里是要存在感的。我是来看我爸爸妈妈的，现在看过，我就不留下。英雄，你走了吃什么？你们3个不成器的东西肯定没有在家吧？奶，大过年你留他干什么呀？真的很会气啊！外婆就是客气着，他该不会真留下吃饭吧？好了，人家本来日子就过得苦，咱就别戳人家痛处。这婉婷啊，就是个迷失里的，怪不得孩子们选她。是啊，留个学生的孩子们培养在如此出色，要是交给方应秋，那叫废物。外婆、小姨，我给你们准备了新年贺礼，新疆的玉。新疆的玉啊，外婆。妈，给。爸，外公，我也给你们准备了新年贺礼。Glorious！ 来，爸看看。这边还挺绿。绿水鬼嘛，那肯定绿了。我呢，已经让助理给大家都准备了一份贺礼，马上就送到。好，你们有心了。一家子其乐融融的，可让人羡慕啊。方应秋看着多眼红啊！这孩子真是长大了，懂事了。姐姐，你可别介意啊，这孩子们不知道你回来，所以没有准备你那份。才不是呢，我只送给和我亲近的人，我才不要送给一个黄脸婆呢。对呀，我们呀只会孝顺我们该孝顺。姐姐，你要是来蹭饭呢，行。不过这大过年的，你该不会连新年礼物都没有准备？你看他两手空空的，肯定是没准备。这姐姐日子过得苦，囊中羞涩。日子过得再苦，也不能不讲究。你把我的脸都丢尽了，离开我就不行了，连个礼物都准备不出来。你好歹买点水果呀，两手空空的，像什么话呀？不是，我孩子准备贺礼的，连人影都没有，还说什么贺礼呢？哼！就算他们准备3个乡下来的野种，他们能送什么贵重的礼物？他们不是野种，他们有妈妈。你为了那3个野种敢吼我 ？Don't try to provoke me, OK？ 行，你既然这么火气，那你陪那3个野种回去过年啊！清北大学的教授就只教你说鸟语，不教你做人吗？不好！外甥是在替我清理吗？我怎么生出你这个出息的女儿？哎呦，爸，您消消气呀！姐姐这日子过得苦，把3个野孩子抚养大不容易。这野鸡难变凤凰，人穷啊是很难改变的。他穷他还有理了是吧？哎，他穷就可以不懂礼节，穷就可以到处蹭饭吃吗？我们3个小辈天天给我们的长辈送恩，那你那3个野种呢？他们有什么脸来这儿白吃白喝呀？等我孩子的贺礼到了，我就去至尊厅，我不会留下来蹭饭的。还吹牛呢！我听酒店经理说过了，至尊厅今天有大人物要，你和你那3个野种要过去乞讨吗？最后话，赶紧把他赶走啊！我赞同。还有，让你那3个野种也别来。家门不幸啊！就准备像10年前的除夕夜一样，把我赶出去吗？是
么样？还人呢，赶出去！走啊！你们贺礼到！方女士，请您签收，并移出至公厅。啊！青年檀木制的茶壶300身百年一身身，92年旱地茅台。天哪，这么多礼物！请问您是方女士吗？这些是您的孩子专程送来的新年贺礼，请您签收。一定是齐安堂主任，谢谢。师傅多情什么呢？这是你的吗？你就签收？就你家那3个穷打工的野种，买得起这么贵重的礼物吗？这才是方女士。你在这愣着干什么呢？这是我哥送的。哥，助理组自作主张买了这么好的礼物，我没给他提这么多预算啊。世行，这些是你为我们准备的惊喜吗？没错，还有外公外婆的份儿。妈，你赶紧去把字一签，免得有些人鸠占鹊巢。我就是你口中的方女士，把笔给我。咦？我收到的指令是要送给一位穿旗袍的女士。方逸秋穿了旗袍，难道这些礼物真是他的？他不过这个乡下捡垃圾的，就连孩子也是给别人打工的，怎么可能送得起呢？一定是我孩子准备的。他们说了，礼物先到，一会儿人再来。等等，不对，周若，这就是你对待母亲的态度吗？10年前你离开家那天起，我就没把你当母亲。再说了，对待你这么个撒谎连篇的骗子，我需要对你有什么好态度吗？骗子？难道不是吗？我妈今天本来就是要穿旗袍的，但是呢，我爸今天专门给我妈准备了这些高级点心。你们搞错了，这个女人啊，乡下来的。原来如此，抱歉，刚才认错人了。方女士，请签名。哎，真是同姓不同命。有些方女士事业家庭双丰收，孩子孝顺，夫妻恩爱；有些方女士打肿脸充胖子。哎呦，我真想摸摸这些天价贺礼，沾沾喜气啊！婉婷，我们可以摸吗？这毕竟是我妈的贺礼，要摸也是我妈第一个摸。妈，你先摸。等等，还有什么问题？刚才确认了一下，我们的签收人是方逸秋。是谁？儿子，这怎么可能？是不是看错了？没有看错，签收人名字确实是方逸秋。女士，你怎么不看清楚再签？浪费我们时间。方逸秋女士是哪一位？我就是方逸秋。所以我没找错人。方女士，请您签收。方女士，贺礼已送达，请问是否需要我送您去至尊厅？不用，我等孩子一起来。好。真是他孩子送来的？这方逸秋的孩子们不会大有出息吧？第一次夫妻俩，我还不知道吗？你们被我们扫地出门了，哪来的钱？喂，我说方逸秋，你那3个野种是不是在外面干了什么非法的事情？哎呀，行了，这姐姐也是走投无路嘛。这大过年的，就别怪她啊。哼，没有了我的扶持，你就自甘堕落。你觉得，你都几10岁的人了，能不能不要给我们家里再蒙羞了？
能不能不要胡说？我和我的孩子们遵纪守法，我们没有昧着良心挣过1分钱。就你那3个野童子，能买得起这么贵重的礼物？我猜呀，他肯定是……为什么？大哥，你助理叔叔把名字写错了，你打个电话给他问一问嘛。妈今天就是要穿旗袍的呀，肯定是他们弄错了。好。哎，你今天是不是派人送我东西了？大哥，怎么了？我早就说过了，是我孩子他们。不知廉耻的老女人！我助理刚才已经说过了，他的确派人送我东西。盛行，所以说这些礼物你是送给妈妈的？没错。喂，朱总，我又挂了。我是派人买了茶叶，但是还没到门口就被撞傻了。周总给的预算又不够再买1盒新的茶叶，该怎么办呢？盛行可真是阔绰，不像某个人的孩子，连这装礼物的盘子都送不起。就是，我说你啊，还是真不要脸啊！不是，这么贵重的礼物，不是你的你也敢签收？真不要脸！周家这3个孩子也算是因祸得福，没跟着这个死要面子的妈。人后妈好，孩子孝顺，真是令人羡慕。你们听我说，听你说什么呀？听你说你这3个野孩子买不起这些礼物，所以你要撒谎骗我妈的？哼，别管他了，看看大哥准备了什么礼物。起开！这木头的材质可真不错啊！确实。爷爷，来，这是真的。我听新闻上说，价值100亿啊！不对，这盘子怎么有名字？什么名字啊？这不是盛行送的，这不是盛行送的。胡说什么呢？上面写的什么名字？因为这是黄姨送给小鹿的。没想到才签于黄鱼不久，他们就送来这么贵重的礼物。黄鱼就是那个有许金欢大明星在的顶级娱乐公司。黄鱼这么重视周露，周露该不是第2个许金欢吧？看看人家女儿，羡慕。都是婉婷教的好。你是周萌的基因好。妈，你就别谦虚了。要不是10年前我换掉了妈妈，可能今天就没有这个成就呢。真是妈妈的好孩子。要我说呀，还是我们眼光好，给我们找了这么能干的一个妈。能干！你们怎么就知道我培养不出来大明星呢？听你这意思是，你外面那个野种也是大明星？我知道你嫉妒我，但用不着撒这么离谱的谎吧？你秋啊，承认比你妹妹差就那么难吗？你该不会还在记恨10年前的事情吧？记恨10年前？是的，当时你们把我赶出家的时候，我是在记恨。但是10年已经过去了，我有了更好的家人，还有更好的生活。更好的生活是在香港捡垃圾，还是多了3个野种？他们不是野种。还有爸爸，你手里的礼物是我女儿送的。我不是你女儿，我是小姨的女儿。我说的不是你，那是谁？许静欢。啊！我看你真是疯了。大明星要是你女儿的话，那岂不是我姐姐了？如果按名字算，她确实是你。姐姐，是不是这么多年你日子过得太苦，这脑子出了点问题？要不我带你去检查一下？看我说黄云说，没想到你现在居然变得这么爱慕虚荣。什么脏话都敢讲！你知道许静欢是什么咖位明星吗？就是爸爸。我当然知道，就是。听说春晚节目组给您发出
好几次邀请，请问是要上台表演吗？我谢绝了，因为今年要陪我妈妈过年。你的意思是说，拒绝了春晚邀约的大明星是你的女儿？正是。我看你不是撒谎，是疯了。你没听人家许大以后说，你以后要是他外婆家回家过年，如果她是你女儿的话，那么我想问你，她有呢？正在来的路上。哦，你是说大明星为了来我们这儿拒绝了春晚啊？你为什么老撒这种一戳就破的谎呀？一次两次的，你安的什么心？金秋呀，我请你回来吃年夜饭，是看你一个人在外面可怜，你看看你闹成什么样子。亲姐妹都在这儿，你让我这脸往哪搁呢？大家放心，杏花她一定。姐姐，我知道从小到大你什么都喜欢喝，可是有些东西不是嘴上说两句就能成为你的。还想当大明星，你也不撒泡尿看看自己啥德行？二姐，咱能不能别管他了？这些礼物咱还没看呢，咱要不先看看？好啊！哎，儿子，把那酒拿过来。我看看。哎，好酒啊！爸，这盘子上面也有字，写的是清北研究所。啊，莫非就是你刚才提到的那个薛教授创办的顶级研究所？我现在就是薛教授的弟子了。别激动，太好了，静言。外公、外婆，以后你们就有一个科学家的好孙子了。清北？怎么？难不成你还想说你外面的野种也在这个研究所当学员吗？当然不是，算你有点心机。当然不是学员，他是这所大学的研究所教授。什么？我女儿就是你们口中说的薛教授。放你妈狗屁！大明星是你女儿，教授是你女儿，谁把你能的？薛教授这么一个，他怎么可能是一个你呢？你撒谎露馅了。就是，女人搞什么科研？谨言，你不要瞧不起我。既然你想要拜倒在他的门下，你首先要学会的就是尊重。你能不能要点脸？我告诉你，我现在都已经不认你当妈，你能不能别在这跟我说教了？行，我不说。但是你手里的这份礼物，礼物怎么说？这个是清北研究所薛教授送给我的，难不成你想把这酒据为己有吗？发现你这个黄脸婆是真不要脸！大明星也攀不上，像薛教授这种国家级院士态度，你更攀不上。你能不能别让我痴心妄想啊？姐姐，你何必在金国还有那些买货呢？大家都知道你日子过得苦，你不必逞强。我只是实话实说。你算了，10年前和你离婚是我做过最正确的决定。幸好我们当时骗，把我们二爷认作妈。是啊，要不然我们就要有一个虚荣的骗子妈了。哎，还有这么多礼物没看，来看看。对，拿过来让我瞧瞧。马到成功，剩下的这怎么都是秦时集团送的？这首屈一指的财团骑士，我呀最近刚搭上关系，还得是我的好大儿，秦氏财力雄厚，有了他的资助，咱们周氏未来10年都没有愁啊！只要开好对骑士集团总裁的马屁，这投资几百亿没有什么问题啊！骑士总裁，你们说的是齐燕？你又他是我的大儿子，如果你有需要的话，
可以帮你做意见。我看你是疯了，在这口不择言了是吧？你能不能要点脸啊？许大明星跟薛教授是你女儿，就连我们的齐总也是你儿子，你撒谎能不能打点草稿？这三个人连姓都不一样，他们怎么可能是你一个人的孩子？该不会是你和3个男人生的吧？为了面子，什么谎都说。不是吗？一个乡下的小女人，怎么可能有这么大能耐，培养出明星、科学家和大总裁？姐姐，你是不是看我把3个孩子养得太优秀，心有不甘？我理解你的嫉妒和悔恨，可是你这样不好。他就是想在我面前装一把大的，想报10年的仇。但我们不会上当的，就不该留他吃饭。应秋，你真让我失望。从头到尾没有说过一句谎话。姐姐，对不起，我知道一切都是我的错，要怪就怪我自己太优秀，不知不觉抢走了你的一切。可是不能这样呀，姐姐，你不能自卑呀。我自卑？我反而倒是觉得你太自负。王一秋，快管家道歉！大好的除夕夜，应秋，你看被你闹成什么样子？早知道我就不该让你回来。今天要给婉婷道歉，以后就别回我房子了。小姨就是我的亲妈，你跟她作对，就是跟我们3个作对。道歉。对，道歉。我又没撒谎，我道什么歉呢？信不信我抽你啊？你敢？妈，你给他脸色看看。女儿子打不听话。你看我敢不敢？作为你曾经的丈夫，今天我就好好教训你。谁敢欺负我妈？这不是刚才电视上已经春晚邀约的大明星吗？他说过要陪母亲回外婆家，怎么不来这儿？徐颖浩，徐颖浩，我超级崇拜你，你就是我的偶像。许静欢，我特别喜欢你，要不然咱俩合个影吧。这些事儿以后再说吧。你们刚才说想干什么？哎呀，让徐颖浩看笑话了。家里来了个穷亲戚，闹事儿的呢。我爸这才气不过了，才动手。对你女人动手？什么女人啊？她就是个村姑，就是个泼妇。而且是她先欺负我们现在母亲在先的。啊，对啊，那个她是我前妻，10年前就被我们赶出家门了。徐颖浩，我看您在采访当中不是说要回家给母亲过年吗？怎么来我们这儿？不会是专门来找我的吧？我就是来找我的。啊，他也在这儿？那在哪儿啊？我肯定好好招待他。阿姨能来这，咱都是一个贵客，你要不然你把他从直播间叫下来，咱们一起吃年夜饭啊！他不就在你身边吗？在哪儿？哪儿呢？他就是我的。这个泼妇！你打我做什么？你不是说我母亲是你的贵客，对贵客出言不逊，难道不该打吗？她真的是你母亲？我还能认错自己的母亲成？妈，你没事吧？没事儿，倒是你，春晚这么大的舞台，怎么说推就推了呀？我想陪您回家过年嘛。再说了，我要是不来，我不知道他们正对你。姐姐，这金花真的是你陪的？都是孩子自己领悟。妈，你可千万不要谦虚。你们含辛茹苦把我培养长大，教我做人。我能有今天的成就呀，多亏了我妈。所以应秋没有撒谎，这些礼物，什么礼物呀？啊，方应秋不就培养了一个小明星而已吗？那他其他的孩子啊，他其他孩子肯定没注意，因为他其他孩子都没有陪他一起来。你别在这吹。对，
再说，许静欢又怎么样？你就是一个戏子。你，我妹妹以后也是大明星。对，这小鹿以后肯定会更红的。我比你年轻，比你漂亮，比你身材好，你迟早会过气，我才是未来的大明星。先是对自己的生母不敬，后又对前辈出言不逊，你还真是不适合在这娱乐圈。贱人，你什么意思？你敢骂我女儿？妈，我来解决。你干什么？我只是在和黄鱼通知和一个品行不端的人结约。就算你是影后，你也做不了黄鱼的主，是吗？周璐，明天来黄鱼解约。你一个短信就能毁了我的幸福。我说了，你品行不端，不适合当公众人物。这女儿在为妈撑腰呢。黄雨静好福气啊，怎么这么爱她的女儿？徐影后，我错了。你该道歉的人是我母亲。对什么对啊？不准道歉！啊！怎么了？哎，你凭什么要给他一个戏子道歉？你给他等于就是丢我们周家的脸。说什么呢？他就是个破明星嘛，谁知道他被多少人潜规则？你住嘴！静欢能够走到今天，全靠的自己实力，没有走过半条捷径。这谁也说得准，这演艺圈乱得很。其实啊，我早就想让我们小鹿别去了。妈，我也想当大明星。就算我妹妹不当明星，我们周家也养得起。对，他哥哥是大老板，他弟弟是高材生。我还告诉你，我们家小鹿就算是不当这个明星，但我对啊，许静欢，我在家也能当网红，我照样能红。好，那祝你成功。我告诉你啊，我妹妹肯定会成功，因为我们周家就是这个社会的精英人士。哦，说来听听。这戏子的文化程度不高。那个清北大学你应该知道。当然知道了，我妹妹就是个大学。我这小儿子啊，可是清北大学的高材生，而且这年后啊，他还要去拜薛教授为师呢。薛教授？怎么，薛教授不认识呀？薛教授那是享誉国内外的著名知识分子 ，international intellectuals 呢？对，他是。对，是妈您厉害。哎，人家薛教授厉害，关你俩屁事啊！关系大着呢。妈，姐，我来晚了。哎，戴眼镜的，你谁呀？我就是薛岩，清北大学古研教授。哎，你是真以为你姓了薛，你就敢冒充人家薛教授了？果然，这有什么样的妈，就有什么样的闺女。妈爱撒谎，女儿也是。幸好我们选了小姨。哎，姐姐，这薛教授身后啊，可是一群国家顶级的人才。你说，如果他知道你的女儿胆大包天的冒充了他，那你们可是要承担后果的。要给我们方家惹麻烦。我说樊雨秋，你就算是找人冒充，你也得找个男人吧？你找个女人过来，那不是在羞辱薛教授？男人？我怎么不知道我是个男人？你们说薛教授关你屁事啊！我劝你把嘴巴放干净一点，别耽误了你的学业和前途。你们还真是有眼无珠呀！我妹妹是如假包换的薛教授。我儿子可是清北大学的，他说薛教授是男的，就一定是男的。那他恐怕是没有见过薛教授。你一个娘们，你插什么话呀？你知道我是什么身份吗？你是什么身份？我是薛教授的亲传弟子。真的？操晚的事儿
等我年后进了研究所，见了薛教授，高低得够你。告诉你，这冒充国家科研人员，那可是要被抓的呀！宁秋可真贪心，有了明星女儿还不知足，竟然让另一个女儿冒充顶级教授。这下方应秋咱们是要铁板了。不是你黑黑在那笑什么笑呢？我就问你一句，你见过薛教授本人吗？我是没见过，但是那你怎么断定薛教授是男人？怎么断定你会成为他的学生？看到没？清北研究所，这个是薛教授在这个除夕夜里面亲自给我们家送的新年贺礼。薛教授对我弟弟这么好，我弟弟成为他的学生是板上钉钉的事儿。恐怕你们这个钉子不仅钉不稳，还会掉下来扎伤你们的脚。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哎，黄玉秋，你就是这么管教你女儿的？我女儿好得很，至少比你们教的好。野种就野种，上得财面。爸，我看在你是我外公的份上，不和你计较。但你这辈子别想在科研界待了。把周谨言从备选学生名单里划掉。另外，传达我的意思，哪个研究所雇佣他，就是在和我薛营。你在这装什么装啊？一个乡下来的毛丫头，还真以为打一个电话就能撼动整个科研界？哥，你说他的演技该不会是跟许静欢学的吧？没准儿，人家可是国际影后。姐姐，在这事情没有闹大之前，我们就赶紧收手吧。早就说过了，不要留这种人吃年夜饭，现在搞得乌烟瘴气的。既然大家都不喜欢我们，那我们走就是。哎，等等，你以为这儿是菜市场，说来就来，说走就走？怎么这戏演不下去，想跑路喽？小严，既然他这样说，我们把礼物也一起带走。好。这桌子上的贺礼也是你们能动的？我说你们三个这蹭不成饭改抢了，那你们三个还不如……姐姐呀，我只知道你日子过得苦，没想到这日子过成这样了呀。这些是大人物送我们的贺礼，你们有什么资格拿走？黄鱼那一份是公司代表我出的，清北研究所是我。哎，你在这逼逼什么呢？我告诉你，许静欢这份他自己可以做，但是清北研究所的这份不能做。你简直不可理喻！我周谨言这辈子不爱他，但是你别逼我删你，你会后悔的。我周谨言字典里面就没有后悔这两个字。我老师给我打个电话，这肯定是清北研究所给我们的好消息。哎，光放，让他们看看我儿子多有出息。哎，老师啊，新年快乐！快乐个屁！你这个混账！老师，你怎么气性这么大呢？我做错什么呀？你还敢问？你是不是冲撞薛教授了？他放话永不录用你。我哪能冲撞薛教授呀？那个老师，我想问你一下，薛教授是男的是女的？薛教授是国内最优秀的女性学者，连这都不知道，你活该落选吧！喂！他怎么可能是薛教授呢？儿子，到底怎么回事啊？都怪你！打我！要不是因为我维护你，我能断送我自己的前途吗？啊！愣着干什么呢？你早说句话呀你！范秀，你还被我赶出这个村部，你怎么可能会培养出教授来呢？那你要问一下你亲爱的方婉婷了，你们家条件这么好，怎么就养出了3个才高比低、目无尊长的白眼狼呢？对不起，我错了，你能不能跟姐说一声，你就录取我？没用，搞科研也是要看人品。就像你这样的，我没法录用。而且我听说你在学校搞霸凌，已经被学校处分过好几回了。你看，他说的真的，村老头，你给我闭嘴啊！爸，只要我进了清北研究所，我们可以重新发落的。可惜你这辈子都没什么机会。姐，你别这么说嘛，我害怕。妈，我是一肚子掉下来的一块肉，
你他妈也说一声啊！哎呀，儿子，咱们自己家有公司，大不了毕业了去咱们家公司当经理呗。瞧你那个出息，这点小事儿还追求他们母女吗？就那个小公司，你们倒是挺自信啊。小公司，薛教授可能不知道，我年后要和骑士签署一份100亿订单。骑士？那个家喻户晓的骑士。你叫什么？也是啊，他能让我回去当经理，我哥也能给我分点家产。对呀，你个烂明星，你怎么了？你个烂教授，你怎么了？你们一天能挣100个亿吗？姐姐，我知道你是专门带着你的2个女儿上门挑衅，但是你这女儿再优秀，那又能怎么样呢？你没有儿子。是啊，家里还是需要男人的，男人才是一家之主嘛。而我2个儿子。我们呀，只有您一个妈。妈，刚才我不应该动手打你，我给您道歉，对不起。哎呦，儿子，妈不嫌疼，妈不怪你。妈，等哥签下了100亿订单，咱全家就一起出去国外旅游去。对。好。确实，2个女儿再好又能怎样？嫁人后终将是泼出去的水。对呀，方爱婷一家合家团聚，热热闹闹。反观方静秋有2个女儿，太凄凉了。我一点也不凄凉，反倒是因为我有这2个女儿，我很幸福。妈，谢谢您留我下来吃饭，但是以后孽女，你消耗不断情吗？早在10年以前，不是你们一家子把我赶出去的。哎，不是，是我们吵明白了，断就断。姐姐，你给我们大家都认个错，我们还是会原谅你。都一把年纪了，还搞什么欲擒故纵的把戏？段英秋，如果你给我妈道歉的话，我可以勉强的我当做你的儿子，每个月我给你养老费，大不了你就出去跟那些外人说我是你儿子。大可不必，你们3个当我生。你要是失去我跟我哥这2个儿子，这是你这辈子最大的损失。你们笑什么呀？笑你无知。我别管他们，没有男人他们什么都不是。不就是2个不带把儿的，总有一天他们会嫁人。你呀，没儿子还是得孤独终老，一个人没人管你。女人怎么了？我照样成为享誉国内外的知名教授，而你的儿子周景言千方百计想进入我的门下。我现在每个月能给我妈100万的生活费，他可不希望你们来养他。再说了，谁说我们家没有男人？他人呢？他马上就到。嘴上逞能谁不会啊？那我今天就让你们知道家里有男人的力量。Go！周书记，你想干嘛？我要让你们跪下磕头道歉。哎呦，这大过年的这干什么呀？这是他自己要跟人断亲的，这以后是死是活跟我们方家没关系。姐姐，你就别再拗了，你就领着你的女儿们跪下跟我们磕头认错啊！你又没做错，凭什么要磕头认错？不跪，不跪！哎，你们见景不知吃罚酒是不是？儿子，让他们知道男人厉害。你们敢！好，让你老小人滚！滚！放开！放开！起岗！齐总到，齐总到。真是金融大亨齐燕。我在财经杂志上见过他，他竟然会屈尊来此。齐总，你有亲自不知齐总大驾光临，有失远迎。我是盛行的父亲。我是盛行的弟弟。您能来我们这儿吃个年夜饭，我们是真的就是同毕生辉，有失远迎。有失远迎，有失远迎。齐总，请上座。坐就不必了。那您今天过来，难道是为了100亿订单的事儿？难道说我们这个订单是要提前签约吗？真是太好了！不，是取消100亿订单。什么？
这为什么呀？我哪儿做的不好吗？齐总，咱不都是说好了年后签约的吗？你们真想知道？当然了，很简单，今晚有人冲撞了我的母亲，他老人家不高兴，我也不高兴。你母亲？谁敢欺负我们齐总他妈啊？我跟你说，齐总，谁要是欺负你妈了，你跟我讲，我干他妈的我！谁要是欺负你妈了，我干他妈的我！这，你笑你妈呢？你们几个怎么还在这儿？赶紧走！齐总，实不相瞒，除夕遇到会起人的不只是您的母亲，我的家人也都遇到了。哦，怎么说？您是不知道，哎呦，这个姐姐呀，她10年前抛夫弃子，她留下我一个人，含辛茹苦的把这3个孩子养大。本来今晚我们一家人是打算团聚的，可是她却冲过来恶语相对，而且她要阻止我们孩子的前途。本来我好好的，我就要加入清北的研究所了，就是因为这个，跟他这个野种，这肆无忌惮给我走了，前程都被毁了我本来都要当上大明星了，就是因为他，我现在只能在家努力做网红。您别不信，就是这个女人，她真的太可恨了。我老婆和孩子实在忍不了了，就帮我出气。哎呦，让齐总您见笑了。你们颠倒黑白，可恶的是你们一群大老爷们动手打女人。是吧？我知道您平生最讨厌的就是以权谋私的人，可是这么恶劣的行为竟然就发生在了您旗下的黄鱼和这清北研究所。你们说的都是真的？你们说的都是真的？我们可不敢骗您的。绝没有假话。我知道您看好盛行，可是这次的签约真的是个误会，还请齐总您为我们主持公道呀！是啊，那你们想我做什么？我还想重新加入清北的研究所。我还想当大明星，取代他的位置。哦，对了，还有，让我这个前妻和他的那野种给我们跪下来磕头赔罪。就这样吗？差不多了。哎，我知道他还有一个野种在外面，您要是方便的话，拉着您的关系帮我们找一找，让这个野种呀也混不下去。恐怕我做不到。为什么呀？因为我就是你口中的野种。不可能！你真会开玩笑，你什么不可能？方应秋是我最敬重的母亲。我哥哥他就是如假包换的齐氏集团总裁齐烨。没想到吧？惊喜吗？所以刚才你在耍我们？对，没错。不可能，他从小就不服我。10年前我拿走他的一切，他只不过就是个沦落在农村的村妇而已，他不可能比我过得好。是啊，齐总，她就是一个万人嫌的女人，她怎么可能会培养出3个如此优秀的孩子呢？那是因为你们不了解她。我妈妈是天底下最好的母亲。我很庆幸有您做我妈妈，是妈妈的支持和鼓励，才让我走到了今天。所以徐总这次是因为你们欺负我母亲和妹妹。喂，什么？破产了？我的公司没了！你怎么能对我们这么狠毒呢？我狠毒，就是因为我太心软，才会让你压在我身上，吸干我的血，甚至是想欺负我的孩子。闭嘴，你贱人！妈，我知道错了，年纪小不懂事，我都是被他给蒙骗的。妈，我也知道错了，你不是小时候最疼爱我吗？妈，对不起，你原谅你这个小儿子吗？好不好？
道歉不是因为你们知道错，而是因为你们怕。妈，妈，我们怕失去你啊，妈！不要叫我妈，我已经不是你的妈了，我的孩子是你。我也知道错了。哦，我可以跟你妹妹离婚，我跟你复婚了。你要2手货？赵华，你这个废人！要不是你勾引我，我怎么可能会失去我心爱的应秋呢？是不是？如何2个儿子打我？你也打我，把我我给我！别打了！看见你这一家人，我就觉得好笑，在你们心里根本就没有家人，只有利益。孩子，应秋，回家吧，我们都在等你。之前盛行说的对，家人是可以选择。我现在已经有家人了，我不会再回去了。刚才当着我们大家伙的面断亲了，现在又想把人家舔回去。我要是方应秋，肯定不回去受气。你到底还想怎么样？我只想和你的孩子们一起吃顿饭。就在这时吧，这里的位置已经坐不下了，我就不打扰你了。应秋，这些菜我妈吃不惯。吃得过，妈你别走，你能不能留下来啊，妈？妈，我现在就要少爷给你腾位置，你给我滚出去！妈，一点转换的余地都没有。是啊，应秋，我们以后绝对不会嫌弃你了。但是我嫌弃你们。林德柱，把东西都收回去。妈，我们去至尊厅吃年夜饭吧。